讨厌自己哪里？网友回答：前段时间表姐怒气冲冲地找到我说我姐夫出轨了，要我和他一起去捉奸。对于这件事的发生，我并不意外。我那姐夫街头混混出身，跟着大姨他们一起做生意，别的本事没有，学会吃喝嫖赌，样样全。我问表姐你搞清楚没有？要是弄错了这件事很伤感情的。我姐脸都气白了，错不了我姐妹亲眼见到她和一个姑娘开房去了，现在还守在酒店下面呢。于是我们一行人杀去酒店，服务员小姐姐拦住我们，我姐给了她200块钱，弄到了房间号码，敲门敲了5分钟，门一开，姐夫发现不对劲，连忙把门关上。我和表弟用力一照，姐夫就摔到了地上。房间里一片狼藉，一个年纪不大的姑娘衣衫不整地缩在床上，脸上露出了惊恐的表情。我姐气疯了，张牙舞爪地冲上床，抓住那小姑娘的头发就要打她。我把我姐拦住了，我对那小姑娘说：你先把衣服穿好，你放心，我们把事情问清楚就让你走。我姐甩开我的手骂：你拦我干什么？让我打死这个不要脸的小三！我说首先打人是犯法的，咱们站里用不着这样。还有你要打人也是打姐夫，因为出轨的关键在于他不许那心思，别的女人贴上了也没用。我姐说好，那你先把他打一顿。我没动手，我心想你们2口子床头打架床尾和，万一没离婚和好了，这个人还是我姐夫，这梁子就结深了。我表弟血气方刚，年轻气盛，一听这话嗷的一声就冲了过去，对着蹲在地上的姐夫拳打脚踢，鼻子都打出血了。要不是我后来拦住，说不定姐夫那天就得住院。我觉得现在人的逻辑真是奇怪，一旦遇到出轨事件，谴责的重点永远是第三者。当然，第三者也确实有责任，但明明是那个人出轨，人的问题更大，是他有在外面乱搞的想法，小三就迟早会出现。2口子的事情明明可以关上门解决，要不就果断离婚，要么就将就继续过，非要把亲戚朋友都掺和起来，闹得鸡飞狗跳。有的时候我甚至在想，这是不是一种畸形的表演欲？事情的结果出人意料，姐夫回去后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2口子竟然和好如初了。我那表弟被家里人臭骂一顿，后来还被逼着给那混混姐夫道了歉。我也没讨到什么好，知道这件事后，亲戚都说我性情冷漠，拦着我姐让那小三全身而退了，就是帮着外人欺负家里人，以后和我少来往。性格冷漠就冷漠吧，哥们根本无所谓，无法融入乌合之众，那就当一个另类的小众者。还有一次，楼上的家长在那儿打孩子，那小孩的嘴巴都被打红了，瑟瑟地站在那儿低着头，男家长在吼：老子每天累死累活搞10几个小时的事，辛辛苦苦赚点钱，盒饭都不舍得吃，把钱省出来给你报补习班，你学了个什么狗屁玩意？考试又只有30几分，你对得起我们吗？你家长抹泪说：小海，你答应爸爸妈妈以后好好学习，爸妈砸锅卖铁都供你读书，你争点气呀！那孩子抬头看了他们一眼，想说什么的样子，却还是沉默地再次低下头。那男人一见这幕，火气更大了，又是2巴掌过去，骂：3棍子打不出个屁来，老子就是见不得你这样！街坊邻居连忙过去，把那孩子护住，他们表现得很神奇，纷纷对男孩子说：快给你爸妈表现态度，以后一定好好学习。我真觉得他们的逻辑我无法理解，明明打人的是家长，孩子是受害者，为什么那孩子要给父母道歉表态？那天晚上我上楼时，又看见孩子拿着本数学书坐在椅子上发呆，我走过去坐在他旁边，递给他1包饼干，问他脸还疼不疼？他摇了摇头，小声说了句谢谢。我说学习不好也不是你的错，有的人天生就不是学习的料，只要你自己努力就行了。那孩子说出一句让我震惊的话，他才读小学2年级，居然露出绝望的表情。我对不起爸妈，他们每天都起早贪黑的赚钱，但是我的成绩太差了，让他们丢人。我觉得悲哀和愤怒，我最讨厌的就是成天把自己的奉献挂在嘴上的那种父母。我们拼命买学区房，所以节食的供你读书，我们甚至可以把自己的肉挖出来给你们吃，你觉得你这样对得起我们吗？拜托，孩子从来没有要求你们这样做，你们越是这样说，越是表现的你们把养孩子当成一种投资，一旦有亏损的现象就暴露不止。事实上，孩子们对父母的爱比那些所谓的奉献更纯粹，因为孩子们的爱出于本能，他们不会因为贫穷就嫌弃父母，不会因为父母没本事就发脾气，即使父母伤害了他们，他们还是会一次次的原谅父母。到底问题出在哪方呢？第2天我上楼和那对父母说了孩子自己的想法，建议他们多花钱培养孩子的其他爱好，毕竟360行，行行出状元，那孩子踢球就踢得很好，不一定只有考大学这一条出路。我话都还没有讲完，就被那个脾气暴躁的男人轰出了门。不止如此，他们还想让那孩子离我远点，到处说我不务正业，还想祸害他们的孩子。慢慢的，整个小区的父母都把我视作洪水猛兽，在路上见到我都拉着小孩在路上快速走远。小孩问为什么不能和那个哥哥一起玩，家长说他有病别和他玩，我笑笑不置可否。到底是他们病了还是我病了？其实大家都明白，只是有病的那个人不会承认罢了。一直以来我的思维都异于常人，一旦发生什么事，别人都是跟着大数人的意见走，我会多想一点他们的做法。真的，我说我们班上的同学不会买证券吗？然后我就会跟着自己的想法走。初中时数学老师要求我们放寒假了去他家补课，每个人交800块钱，说是可以提高成绩，全班人就有1个没去，因为我觉得我的数学成绩已经够好，不需要花冤枉钱了。这
这件事的结果是，开学后那个星期数学老师都要批评我一次，哪怕我的数学成绩稳居全班前5。不过我没难过，反而有点窃喜。数学老师的反应恰好证明了，其实我做的是对的，而且我是班上唯一那个做对了的人。大学时代，几个学生会的学长联合起来卖电话卡，当时我是班上的生活委员，他们居然给我下了指标，说必须卖掉20张卡。那些卡我打听后发现，其实就是校外营业厅批给他们的，成本20几块钱，他们一张卖60，但是里面的可用话费还不到40，其他都是一些完全无用的套餐费用。我说我们班上的同学不会买，要卖你们自己卖去吧。有个学长瞪着我说，别的班上都买了，你现在有很多东西都归我们管，你想清楚。这种威胁让我更加坚定，我直接把这些卡的全部信息捅了出去。骗人钱财如杀人全家，他们几个想方设法的整我，成功了几次，失败了几次，寝室哥们都劝我算了，跟他们低个头算了。我说你们不懂，我喜欢和他斗智斗勇，只要我知道自己是对的。毕业后我在一家早餐店里吃面，进来2个城管，大大咧咧的坐下店的都是最贵的面，吃饱喝足后就要走。那家店是个小铺子，老板是个50多岁的男人，脸色有点不快，但看到那2个城管屈生，还是给他们赔笑脸，说了句吃好了吧。我说了一句城管吃饭不用给钱吗？我记得非常清楚，那时店里坐了几10个人。我说了这句话后，店里瞬间鸦雀无声了。那2个城管听后，脸色铁青，走到旁边看了我一眼，其中一个掏出一张100的递给那个老板，说给找钱。那老板连忙说不用了不用了。那城管扭过头对我说，看到了吧，我给了他不要。另一个说管他妈闲事，以后小心点。我说小什么心，我犯法了也是警察抓我，我也不做生意。放心吧，没有落到你们手上的时候，那2个城管要打我，可是没露出歉意，直直的看着他们。周围人都望着我们，店外也围了一群人。那2个城管终究是没有动手，恶狠狠地瞪了我们2眼，指了指我走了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吃完面走出门，有个人问那老板，那个小伙子是谁呀？老板舔舔舌头，数钞票，不认识神经病吧？也是从那一天起，我对乌合之众不再抱有期望。也许他们说的是对的，我不懂人情世故，我不太合群，我性情冷漠，我思维怪异，像神经病，这些都无所谓了。我只知道，如果所有人都像他们一样做人做事，那这个世界是不美好的，这个世界真的不应该是这样的。